大家好，我是宇哥，宇哥出品必是精品。我是宇哥，今天继续为你们介绍适合深夜看的暖心日剧《深夜食堂》第五话《牛油拌饭》。这天，瘦小米小道带着一位身穿红西装的男人走进了深夜食堂。茶泡饭姐妹很快就认出红西装男是位著名美食评论家，店主很不高兴，因为他最讨厌这些美食评论家了。美食家喝了一口啤酒，与小道闲聊起来。今儿吃那菜我差点吐了，那料理店要是放在巴黎早就关门大吉了，下回我带你去英国的店尝尝最美的鱼子酱怎么样，不过作为交换你要给我准备上好的香槟哟。说完，美食家自顾自夸张的大笑起来，茶泡饭姐妹瞬间投出了厌恶的表情。店主也没好气地端上小道点的臭豆腐，美食家抽出他的专用筷子又将披萨店的餐食扁了一番，其他客人听后也露出了厌恶的神情。这时，街头歌手五郎先生伸着大拇指笑容满面的进来了，店主笑着为他盛了一碗米饭，在饭上放上一块黄油与汤一起端给他。五郎先生礼貌地说，一直以来承蒙照顾了。说完，他熟练地用筷子拌了几下米饭，让黄油静静蒸泡30秒，然后在饭中倒入少许酱油搅拌起来。此时客人也全部被五郎先生吸引，有人禁不住诱惑也点了一碗牛油拌饭，店主不收五郎钱。作为酬谢，五郎决定为店主献唱一曲。很快，五郎背起吉他为大家自弹自唱了一曲《韩馆姑娘》。できなかったよ。真是太好听了。一曲终了，五郎先生在客人们的掌声中离开了小店，美食家却意犹未尽的也点了一份牛油拌饭。转天，美食家到高档西餐厅品尝上等牛排和红酒，但没尝两口就匆匆离开了。小刀看出店主的不快，解释说，我昨天带他过来只是想告诉他什么才是真正好吃的料理。正说着，美食家进了门，点名要吃牛油拌饭。吃完，他问店主五郎先生今天是否会来，店主如实相告，他每周只有周四会来一次。听罢，美食家丢一张大钞准备结账，店主告诉他大额的钱找不开，美食家却不介意，没关系，反正我还得来，下次找给我就行了。在那之后，美食家每到周四都会来店里吃牛油拌饭，店主似乎也没那么讨厌他了，而五郎先生却一直没来。3个月之后的一天，五郎先生来到小店向店主辞行，说自己在工厂伤了手指，以后不能再弹吉他了，今天过来就是想感谢店主一直以来对自己的照顾。五郎先生离开之际，美食家突然叫住道，五郎先生，您还记得吗？我是绿子的弟弟，你以前还教我弹吉他呢。原来五郎先生曾是美食家姐姐的男朋友，曾在家招待姐姐俩吃过牛油拌饭。得知五郎至今单身后，美食家说自己姐姐也是，虽然父母为他选了很好的结婚对象，但他还是跑了回来，找到您家时您却搬了家，姐姐一直单身，现在松风丁经营卡拉 OK 快餐厅，一定是在等您。五郎摇头说太迟了，美食家就说，牛油拌饭的味道不是依旧没变吗？店主端上两碗牛油拌饭告诉五郎，韩馆姑娘真的存在。之后，美食家与五郎先生一起大口吃起了牛油拌饭。后来五郎先生回到了韩馆，据说在美食家姐姐的店里帮忙，两人相濡以沫的背景实在太美了，而美食家还是一如既往地点着牛油拌饭，并带着他助手一起过来品尝。助理将信将疑地将饭喂进口中，随即露出了妙不可言的表情，助手以为他要把小店推荐给达志，才不是，客人多了就显不出我的特别之处了吗？而且这个料理是无法用星级去评价的。老板，再来一碗。看着被吃得干干净净的空碗，店主开心地应着，好嘞。牛油拌饭的做法，在蒸好的米饭上放一点点牛油焖一下，因为一般的牛油已加盐，所以酱油只要一点就够了，热混合海苔和七味糖心子，味道会更别致哟。第六话，猪排盖饭。摄影迷小道想给业余拳击手小胜拍些照片，没想到小胜极爽快地答应了。很快，小胜的猪排盖饭上桌了。哎呀，宇哥，我隔着屏幕馋虫都犯了。
女孩小五突然询问起小生脸上的伤，说像化了妆一样。女孩妈妈明美笑着向小生解释，这孩子平时就爱看格斗一类的比赛。听罢，热心的钟叔连忙给母女俩介绍了小胜，并告诉他们小胜每次比赛赢了都会来小店吃饭。明美与小胜相视而笑，心中泛起一阵涟漪。这天小胜来给店主送比赛邀请函，店主有意撮合他与明美。明美母女最近每晚都来，为了给你加油，怎么都要吃猪排盖饭，如果想感谢他们，不如去在附近的小吃店找明美。小胜不好意思地问明美是否有老公，她老公去世了，现在和小五一起生活。小胜听后不好意思说自己什么都没听见，可一下班就狂奔着找到了明美母女，请他们来小店吃饭。小五想在小胜比赛当天去现场加油，小胜邀请明美也一起去。明美说自己会去加油，但要自己花钱买票。小胜笑着许诺若比赛赢了就请明美母女吃猪排盖饭。说着小五和小胜拉起了钩，随后小胜红着脸与明美互换了电话号码。小胜训练非常拼命，却总觉得时间不够，想把工作辞了专心练拳。店主说他太傻，小胜就认为这场比赛是自己唯一的机会，决定孤注一掷，不遗余力地拼他一回。虽然太多人说小胜不自量力，但他并没有放弃。小胜邀请店主去看比赛，可店主要看店走不开。小胜说自己打算在拳击台上向明美求婚，像洛基一样。明美下班后独自来到深夜食堂要了鳗鱼饭，向店主聊起了女儿小五和小胜的比赛。她很担心小胜辞了工作一心训练，如果比赛输了小胜会不会承受不了。店主知道小胜要向她求婚，鼓励她当天去看小胜的比赛，给小胜打气。比赛那天，明美带着女儿到比赛现场为小胜加油，小店的客人们则守在电视前为小胜打气。第一回合双方都在相互试探，第二回合小胜主动发起了进攻，且来势汹汹，观众们看得热血沸腾。可到了第四回合，小胜在比赛中明显处于劣势，只能疲于防守。第六回合直接被对手击倒在地，却依然坚强地站了起来，拼尽全力攻击，却还是被强悍的对手打倒，输掉了比赛。赛后明美母女到休息室看小胜，小胜伤心的掩面痛哭，两母女急忙过去安慰，而后三人一起回到小店。小胜端起啤酒感谢朋友们一直以来对他的支持，钟叔提议大家一起干一杯。明美想吃猪排盖饭，小胜为输掉比赛向小五道歉，小五却懂事地说小胜没有输，我和妈妈都明白。小胜笑了，小胜问眼前的是什么饭，店主笑笑说不凑巧，猪排盖饭卖光了，只好送上亲子盖饭了。店主可真是有心呐，知道猪排盖饭的技巧，肉是最后才煮的，所以八成熟也没关系，但注意千万不要煮过头哦。想尝试一下立根川挑战的大号猪排盖饭的话，大家也可以自己试着做一次哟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讲完了，喜欢这部剧的话，别忘点击订阅按钮，等待宇哥更新，并在微信里搜索我的公众号宇哥讲电影这五个字，点击关注。本剧全集公众号内现已提前上架，欢迎大家订阅收看。喜欢宇哥的视频请订阅关注获取第一时间更新。对了，还有别忘记转发哟。